继续来关心，有不少民众伫休困时会去看电影。不过，前立委高嘉瑜即期讲，车库5路伫咧广告内底讲，电影票会当买一张送一张，是啥不少民众下载因的 App 加入会员。结果，毋但是无送电影票，还佫直接就变做是会员啊！车库5路发声明表示，任何销售的服务伫咧消费者买进前，公司是拢有写甲真清楚，而且随时拢会当取消，绝对无隐瞒。假日看电影是不少民众真爱休闲娱乐，不过民进党前立委高嘉瑜指控车库娱乐公司广告拍出电影票大票149块，而且买一送一，不过爱先加入买票会员 App， 结果入卡付费了后无收到送的票，反倒当被绑掉自动订看付费会员方案。借着买1送1电影票的名义挂羊头卖狗肉，送你这个需要月费的会员，然后让你不知不觉中当下还没有办法立刻取消这个会员哦。等到你忘记了，等到你没发现的时候，他就偷偷的在凌晨3点多，然后扣你的会员费。有受害者跳出来指控讲，看到高嘉瑜的面册写文章了后，家己检查才发现已经互扣钱几啊个月啊。登录 App 上去才发现说，原来我的6月、7月也都被扣款了。最让我不开心的是，我要去找取消订阅的这个按键按钮呢，花了我非常多的时间，因为它藏在非常深的地方。部分民众认为讲，确实有可能因为是电影票优惠广告吸引，也毋过加入会员进前也是会详细看一下相关的规定，以免互骗去。也有人有这习惯，讲每个月拢会看这消费详细情形。会心里但不会被骗，因为会看一下它的规则，可能会觉得感觉不太好，然后自动续约，我知道有一些那个 App 是会这样子。车库5路有限公司是发布声明讲，对着任何销售服务，伫消费者买进前，公司拢有清楚写着消费者所买也佮送的品项内容，并且清楚说明使用方式，佮送的品项的免费试用说明、继续扣的说明、继续扣钱的金额，也佮随时取消，绝对无隐藏。车库娱乐公司设立登记于台北市，本市消保官将于下周会同相关主管机关对车库娱乐公司进行调查，请该公司说明活动广告、月租方案相关内容，以及是否经消费者明确同意订阅。消保官由雷平啊，前不讲就已经记到车库5路消费申诉11件，其中反映甲这个案件相关有8件，会会同主管机关来进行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